揉面团、做面包，食材全采用净思产品零化学。所有的材料都是用我们净思的产品，没有化学的，全部都是健康的材料做的。大马槟城慈济洗肾中心一年一度岁末祝福，肾友家庭和志工做出3600个蕴含温度的面包，也用回收纸做环保篮。这个篮子呢，是我们是用净思的那些纸咯，净思产品的纸咯，就是我们慈济出的那些，那些纸哈，本来是用了是没有作用的咯，那现在我们就把它拿来做篮子啦。其实什么都是要学习啦，开始时候我们做哈，我们都会做到手很痛啊，因为整天就是同一个动作啊，所以手就会痛咯。那时候还不熟悉咯，不过现在做久了就觉得说好像轻松了。我们也是希望能让感恩户收到这份的礼篮，他们起欢喜心，而且他们也可以像我们一样手心向下一起来当志工。肉眼看不到的心意，借由实质年礼传递祝福之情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马夏报道。